陆客来台旅游人数锐减，三月之后恐怕只剩三分之一。台湾观光失去吸引力，还是对蔡英文政府的观察期。旅游业大喊寒冬来临，政府要如何应应？花莲抢车票，西子湾抗议游览车太多，陆客旅游乱象终于消失。现在正是检讨陆客来台观光政策的时机吗？这晚间八点南部开讲，陆客来台剩三分之一，是危机还是转机？台湾观光如何转型？